这么大的作业机，好嘛，你看大吧。嘿，大家好，我是霞姐，端午节马上到了，又到吃粽子的时节了。今天和我弟弟，来到我婶子他们家的一块儿做点地。今天给我婶子给大家分享一个我们这边传统手工粽子具体做法，先撇一点作业做。 小子啊，哎，差多了，差的快快快满的了。你在哪看的？包柱子选这种宽一点的粽叶，包出来久远一点。我们这边也叫芋叶。婶婶，这么多粽叶，一年能用完了？差不多。差不多。哦<笑> 哎呀，这些你看可快了啊！哦，可快了，谢谢了。嗯，好，多谢谢。嗯，好。够了吗，婶子？够了，撇了三大筐。啊，再又去再撇。哦，那行，走。来，我咋提？你这提，我提，我提这个来。走，走，我回来了。 哎呀，回来了！哎呀，往那儿放，你得放那边。今天我就和婶婶，还有弟弟们，给大家分享糯米米籽、红籽、黄米粽子的具体包法。米了这些是提前泡好的，泡了一晚上。粽叶提前煮了20分钟左右。现在开始包。先取一片粽叶卷一下。 卷成一个卷，然后再取一片粽叶，先给撂点米，然后放一个米子，再放一点米，再放上一个米子，放2个米子。米装好以后，把上面多余的粽叶裹回来。 然后用绳子，把这每一个角都绑住，包好了，牛角做。谢谢，也会了啊。什么玩意儿？都难，都不好，底下中间不的。 呀，婶子，你不要包的好看多了。我给俺尝饱了。包饱了。包的多，嗯。我一会儿想你学了。<笑>我给你教。<笑>行，你会包吧？不会，给俺买点，给俺包。<笑>好学，学会以后给你们婆姨包的吃是吧？嗯，学会了，婆姨包的吃了。<笑>意思让婆姨给你包的吃。嗯。想吃着了。现在社会伺候婆姨是潮流，你不知道。<笑><笑>你们俩要赶潮流了。<笑> 好嘞，你包的粽子你拿你们家个啊。嗯，行哥，我给他俩包下粽子，他俩就吃了。<笑><笑>不好看，先叫有这味儿，该是一样的。<笑><笑>吃吧，晚上安排吃点啥了？<笑>你想吃什么就吃什么。<笑>吃粽子又行了吗？还想吃了？<笑><笑> 已经包了三大盘了，晨晨，你和欣欣先煮个啊，煮个我和婶婶俩先包着。那行，走。李宁啊，快把门带来，来。李宁。哎，霞姐，别包了，吃粽子，粽子是了。哎呀，来来，吃粽子，吃粽子。李宁不要包了，你先吃。李宁，不要包了，让我来吃粽子，婶婶快，快吃，对。
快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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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